AI 技术应用范围广泛，现在也变成诈骗集团的行骗工具。尤其 AI 身为变脸技术，可以透过照片就伪造成另外一个人的影像。刑事局特别拍片提醒国人，眼见不一定为真，要提高警觉。随着科技发达，深度伪造变脸的时代来临了。不信，我现在就变成你的同学。女警的手在脸前方一挥，马上就变一张脸，接着再一挥，原本的女性模样变成老爷爷，就连声音都苍老了。爷爷现在要去买天山雪莲了，赶快把信用卡的账号密码传给我。刑事局拍摄变脸变身影片，就是要揭开诈骗集团如何利用 AI 身位变脸技术假冒身份行骗。因为日前检警就曾经破获花莲有嫌犯藏身在民宿，利用 AI 变脸程式假冒中国公安诈骗。由于眼见不一定为真， AI 变脸其实有破绽，可以先要求对方在脸部挥手，就有机会辨别是真是假。可以请对方以左右转头的方式，或以手部在面部前面快速挥动来破解。如果他不是本人，而是可疑的视讯诈骗，您会发现他的脸部有模糊的状况，而产生十分不协调的感觉。 AI 手法以假乱真，或可见招拆招。刑事局提醒，尤其是转账前最好跟亲友约定好通关密语，提高防堵诈骗集团冒充亲友或名人身份行骗的可能性。记者欧荣、陈昌维综合报道。